各位伙伴，大家好。这一轮新冠病毒的感染，实际上可能会被低估了。那么很多人新冠其实1周后转阴，但是留下了一些后遗症。我前几课也讲过，就有的人转阴以后咳嗽不止虽然核酸看是阴性了，但实际上带来的这种咳嗽一直停不下来，然后浑身无力，那么体力特别明显的下降有的人稍微干点活或者稍微运动一下，然后就呼吸都急促了很明显这个体力受损非常严重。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实际上新冠病毒属于阴邪，它阴邪侵犯了人体以后会引发其他的一些反应，但我们太关注于指标以后，可能对它的后续的影响没有重视，所以咳嗽止不住。那这里呢，就是新冠转阴以后咳嗽止不住我目前看分为2类，一类是干咳，然后有白痰或者是比较清晰的痰，另一类呢是咳嗽不止但是咳黄痰为主，同时呢胸闷气短无力。那么咳痰比较清晰或者白痰呢，实际上就是什么？这个新冠病毒是阴邪寒湿之邪，它侵犯人体以后引发这样的人体内有水饮，外寒呢引发体内的水饮，对吧？内外勾结，就像有外敌侵犯我们，但如果我们国内呢有汉奸，这不内外勾结吗？这就是外寒里饮症。它的典型特征就是干咳、咳痰白稀，或者是咳白痰清晰或者是白痰。这样的人呢，虽然感觉不到自己怕冷，但是他绝对是衣服不少穿。你说他怕不怕冷呢？他表述不清楚说我不怕冷，但你发现他睡觉的时候穿的衣服比较多，平常也怕冷怕风这样的人呢，咳痰清晰或者是白痰舌苔白黄脉浮，有的人会头面浮肿但不一定所有人都浮肿，还有的人干呕不一定全具备。那既然是外寒里饮，我们就要解表散寒，同时温肺化饮。这里我们用到张仲景的一个方子叫小青龙汤。这个有没有效果呢？我测试了一个哥们儿，他就是咳白痰，都已经15天了，还是口咳嗽。那我给他一个小青龙汤，我是按原方的剂量给他的，量比较大，他喝一副效果非常明显马上就止住咳了。他说这个方子效果好。那喝了3副以后，他这个咳嗽就好了，说明这个方子还是有效果。但是这个原方很多地方药店不给熬，自己也不敢熬，原方的剂量太大了。你看原方的话，麻黄3两，1两按东汉时期的度量衡的话是15克，那就麻黄45克。麻黄45克很多人不敢给熬。另外麻黄45克，如果心阳虚的人吃这么大的麻黄也受不了。那我给大家一个药店给咱们可以煎药比较安全的剂量。麻黄按9克，白芍按15克，细辛按15克，干姜15，炙甘草15，桂枝15，五味子25，半夏30。然后我在这方中加了杏仁12克。那如果阳虚体质典型的怕冷阳虚的人都心阳虚嘛，那心阳虚有啥特点？就是你喝咖啡或者是喝茶叶，或者是吃药中带有咖啡因的，几乎通宵睡不着，然后心慌到有些疼痛那这样的人呢，麻黄我们可以拿掉或者是你觉得拿掉麻黄解表散寒的能力弱了怎么办呢？我们把麻黄减到3克，同时呢减到3克同时我们要加一个制附子来扶心阳制附子15克扶心肾之阳，这样的话麻黄对心脏的这种影响就会降低了。有人问说这个细辛不过钱就不能超过3克，这15克行细辛不过钱，细辛这个东西它会有时候对我们身体有一些伤害，
但是是散剂啊，散剂不能超过3克。如果是汤剂，我们煎药啊15克没问题啊，因为它的有些对人体有害的成分，我们一加热的时候它就挥发了。这个大家不用担心啊，我最多的时候细心用过30克，我自己测试的。除了难喝一点，其他都可以啊。但细心这种难喝，配上炙甘草还有桂枝以后，能化解啊，大家不用担心，它能够化解。这个方子当中，这个麻黄啊，它主要是宣肺平喘啊，解表散寒。桂枝呢，温阳化阴，因为人有内隐嘛，这样的人有内隐的人往往脾虚啊，脾阳虚，往往有内隐。你体内有痰饮有水饮啊，麻黄和桂枝它俩配合用的就是发汗解表。干姜和细辛属于辛温啊，温肺以化内隐，同时呢它还心散，心散的话能解外寒啊，所以为什么我们你看你要是喝点干姜汤的时候，你会发现身特别暖啊，因为它解外寒的作用。但是呢，干姜和细辛呢，辛温发散，它容易伤什么？容易伤肺阴啊，伤津液。所以呢，我们加个五味子敛肺，收敛啊，敛肺止咳。加了白芍益阴，那加白芍益阴血而敛津液啊，和五味子配合啊，它俩主要是敛阴，同时也有止咳的作用，又防止麻黄和桂枝心散太过。这就属于中药的互相配伍互相制约。半夏呢，这里为啥没写法半夏、清半夏呢？因为药店不一样啊，有的有清半夏，有法半夏。你写了法半夏，他就问你清半夏行不行？实际上都可以的啊，有什么半夏就用什么半夏。半夏呢，它主要燥湿化痰的，和胃降逆的配合这个干姜有调中焦的作用啊。这个方当中有几味药很重要的，你看干姜、细辛和五味子。实际上这3味药我都想给它变成干姜用30克，细辛用30克，五味子用到量大点的25克以上。主要是什么？就是凡是体内有寒饮就是受外寒引动内饮，然后导致咳嗽的，只要有干姜、细辛和五味子，那绝对好使绝对是温肺化饮的最佳组合啊。然后这里炙甘草这里益气和胃调中的就是配合这个药互相作用，所以这个小青龙汤呢发表散寒，化饮平喘同时既能收敛肺气，止咳，还能兼顾正气。杏仁呢在这里加强了祛痰止咳这个润肺的作用。所以张仲景这个方子呢效果很好我验证过了，对于咳痰清晰还有白痰的效果很有效果的。那对于另一类哪一类呢？就是咳黄痰。咳黄痰是啥原因呢？他就这个人有肺热这样的人一般胖一点或者是经常不运动，这样的人呢有痰浊不化同时这个悦而化热了，形成肺热了，本身有痰浊那么新冠肺炎进入人体以后呢，降低了人体的抵抗力，那就正气不足了从而滋生了什么？滋生了一些细菌这些细菌如果有黄痰，一定是有细菌的。按西医的方法治疗得加抗生素了没有抗生素的话，这个黄痰是去不掉的。但是中医的方法呢不这样认为，中医认为是肺热。它典型的特征呢，咳嗽有黄痰，胸膈不畅，胸闷气短，然后舌苔黄，喉咙嘶哑，说话就是变动静了声音不是那回事儿。这个怎么办呢？我们清肺化痰止咳用的方子呢，用清肺化痰汤。我们来看清津化痰汤黄芩12克，山栀子12克，知母15，桑白皮15，瓜蒌仁15，泽贝母9克，麦门冬9克，橘红9克，茯苓9克，桔梗9克，甘草3克。这个方当中我们看这个橘红理气化痰的
使这个肺气往下降。茯苓健脾祛湿，湿去这个痰清。然后瓜蒌仁、泽贝母还有桔梗清热化痰，宽胸开解。麦门冬也是麦冬和子母呢养阴清热，润肺止咳。黄芩、栀子、桑白皮是属于清肺热的，泻肺火。甘草呢补土而和中，这方配合在一起呢，化痰止咳，清热润肺专门适合于体内有痰浊、晕而化热的这个有肺热的症状。那有的人可能觉得这个不愿意喝药这个如果是症状一，就是咳白痰或者咳痰清晰的，这个小青龙汤不愿意煎药的，有的药店有小青龙汤颗粒这个也可以这个药呢也是我们的本源就是张仲景的经方，小青龙汤有个别的药店有大多数药店都没有的，但是在日本呢遍地都是日本这个小青龙汤遍地都是就是日本国在这方面开发比我们国内更放开一些我们国内的政策好像对中医这方面束缚的特别重，就像当年我们没改革开放之前这个乡下养鸡的时候，你要可能养4只鸡就是社会主义，你养5只就是资本主义的，这种束缚很严重，所以导致这个经方呢没有企业愿意开发这个我曾经见过小青龙汤有颗粒，如果有颗粒我们那就买来颗粒吃，那就更省心了但是如果有颗粒，你要心阳虚的话呢颗粒里头100%带麻黄那你就配合一个金匮肾气丸或者是附子理中丸，这里含有附子吃一下，这样的话可以保护心阳，要不心阳受不了心慌。那如果是咳黄痰经常咳嗽止不住的，你也不愿意吃汤药那我找了一个有一个药叫清金止漱化痰丸，它可以治肺热清热化痰消除黄痰，叫清金止漱化痰丸。这个方呢也不错，中成药，我们可以买来吃我在网上看到有但是不知道药店怎么样，我查出来确实有这个药有的药店我问了一下，有的药店有，有的药店没有就这个流通不一样如果没有的话，你只能煎药了煎汤药这个也不费事我认为白痰的3副左右基本上就止住了像黄痰的话呢，可能需要5、6天也能止住不是多难的病。那么新冠转阴以后之所以后遗症止不住咳嗽止不住，我认为还是身体有自身原因。为什么有的人转阴以后就没事了，有的人就是有这个后遗症呢？你看咳白痰或者咳痰清晰的，他体内原来有什么？有水饮，对有水饮那么咳黄痰的呢，这样的人痰湿重有痰浊体内浊饮比较重，这样的人都胖，肚子大，有中年发福的症状体重基本上都100，如果是个女性都120斤以上，男性都150斤以上，这样的人容易咳黄痰，说明什么？新冠病毒它是一个检验，你体内有一些基础性问题的人，他就会后遗症不断。另外，如果有些人好了以后呢，没什么胃口，嘴里没味儿，你可以吃点藿香正气丸，说明胃里头有湿浊没有胃口，你可以吃藿香正气丸。那么如果体力比较弱胃口也即使恢复了，感觉吸收也差，我建议可以服用一些松花粉像益生菌包括像西洋参这个灵芝孢子粉，这些东西增强体能。因为人体打了一场大仗，不要认为它是一场感冒，它比感冒重100倍。那么元气大伤，可以补充一些营养，增强体力，有利于人体快速恢复状态。